战友们好，战友们好，让大家久等了。这一周的这个长岛看七哥是放在了周六下午，然后来跟大家做这样的一个节目跟分享。然后大家可以看到今天的这个直播标题，长岛哥特地加上说这个近期新闻爆料，是说明这个可能今天的这个节目是很有看头的。那我们就不多说，我们直接跟大家来分享今天的我们准备的一些新闻，然后包括刑事庭案件上面的一些分享。那我们第一个我们先来看一下墙内的一些消息。那第一个要跟大家分享的呢，就是说在这个4月中下旬的时候，这个国内尤其是这个广东省发生了很多的这个洪灾，然后可以说这个洪灾的时间呢是提前了。然后这个中共官媒一直说这是100年一遇的洪灾啊等等，包括山里面的这个泥石流村子的这个淹没的这个程度到甚至是到了这个平房的这个2楼的这样的一个情况。然后在这个微博下面呢，就是有一个网友他就评论说，总是说100年一遇，但是在中国呢100年一遇年年遇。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国内的这个自然灾害的这样的一个情况还是非常的多。那下一个跟大家分享的呢，是一个这个我觉得这个很奇怪的这样的一个新闻。大家可以看到，这是洪水退潮了以后，这个当地的网友发在这个微博上的这样的一些视频。那官方给他的这个说法是说，这个强降雨导致4个人丧生，10个人失踪，经济损失要1.4亿人民币。但是大家可以从这个刚刚的这个视频当中看到，4个人丧生，10个人失踪是一个准确来说是一个非常不准确、非常有问题的这样的一个数字。好，那我们跟大家分享下一个话题。那这个下一个话题呢，我可以说是我根本没有读懂这个新闻啊，所以来看这个战友们的这个智慧。他说，这个中国工行的这个青海分行呢，成立了首个人民武装部。然后呢，这个新闻上写说，这个也是中国金融机构首个基层的这个武装部。那我就觉得这个很奇怪啊，因为银行是银行，那这个军队是军队，那为什么现在银行都开始会有武装部这样的一个存在？那武装部又武装什么？它又需要去保卫什么？那这个呢，我们问问导哥怎么看这条新闻？这里边其实有很大的这个学问在里边啊。就像你刚才提出了疑问，就一般的人可能都不理解，为什么你银行要开一个武装部？那你保卫什么呀？保卫钱吗？过去这么多年银行没有武装部，难道钱都被抢了吗？不是的。所以这里边就涉及到现在中共国内的一些形势跟这个中共的新的一些政策策略。比如说这个过去你看习，我们在多次看到他提到枫桥经验，就很多这个你企业或者说地区或者说这个当地政府的很多问题都是要当地自己去解决，是吧？那这里边你比如说银行它会碰到什么？银行你去取钱了以后发现你钱没了，你要不要找银行的麻烦？要不要去控诉？要不要去这个要说法？那这个时候武装部就可以起作用了，是吧？这是一个方面，这叫维稳，属于维稳。那么第二个，实际上这也是应了现在中共有一个这个推进的政策，叫这个军民一体化。就是你看那个，我看这个报道里面有当时说的，叫有一句话叫什么？叫平时服务，这个即时应急，战时应战。这是银行啊。那也就是说，你真的战时的时候，他可能就是这些人全部拉出去打仗都是有可能的。所以它是这个，实际上我们可以叫军民一体化，也是过去其实国内我们过去爆料革命这个郭先过去讲了几年，经常提到这么一个词。那现在我们给大家今天咱们整个节目当中带来的第一个这个体制内的这么一个情报，就是关于中共现在推行的这个军民一体化的。准确的来说，就是为了加快全社会的军民一体化的应急应战管理体系建设。那征求意见稿，就现在整个征求意见稿已经下发，通过了以后全国实施。那实际上也就是军民一体化，你要在全国范围内实施。那也就是你让包括银行，包括企事业单位，更别说国企了，甚至稍微大一点的私营企业，你都得要组建这样的一个这么一个部门。也就是到时候你真的发生战争、对外战争或者是内部的这个动乱的时候，那这些组织、这些这个企业或者这些部门、事业单位都得要把这些这个队伍要拉出来，
拿出来对付谁啊？一个是对付老百姓，第二个就是对付外敌了。所以在这里边，我跟大家讲一下这几个方面，这个原因，他们为什么要去？最重要的就是军民一体化的这么一个大的这个全国开始推进的这么一个策略。对。那导哥会不会觉得这个就是一种战争的一个集体铺开的一个基层的一个体现的一个模式？因为连银行，然后连您刚刚说可能国企，或者是甚至是小型的私营企业，它都会要组建这个样子的话，那其实是中共在向内释放一种战争的信号。对，没错，这个你说的非常对的。他们以这个习或者说整个中共现在已经预料的或者预感的，或者说不可避免的，就这种战争的全国的应战的这种可能性越来越大，或者说不可避免了。这个上来还没5分钟，我鸡皮疙瘩已经有一点在打哆嗦了。